又，又被牙齿疼啊，又被牙齿疼啊！我看那个飞碟啊，飞碟啊，在转啊，在转啊，转的时候就往下钻孔啊，往下钻孔啊，往下钻孔啊，往下钻孔的时候，然后啊，就插了一根管子啊，往里面灌那个。是一样的东西啊，灌到管子里面，管子上面呢又有那个单向阀门，就是液体只能出去啊，往周围渗透，不能倒回来啊，这样子灌进去的时候，然后把地下，那个，地面的位置啊就抬高了啊，把那个位置抬高了，总体的结果就是把那个直径呢，把地球的直径呢，加长了啊，直径加长了啊，就地球比原来大了啊，这样的水啊更不容易淹到那个地球啊，知道了啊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啊。